让车子的隔音密封效果提升整个档次，一套大能车门密封条就可以了。自己也可以动手施工，只需一把剪刀，没什么难度，一个门2-3分钟搞定。安装密封胶条不仅可以减少风噪，其实你在尘土飞扬的路上开车，也不用担心灰尘等问题了。不光是安静，也能更好的保护车子。汽车 B 柱这个位置，到底有没有必要装的密封条呢？有3点：一、隔音降噪，车辆高速行驶时静音舒适；二、防风防尘，避免灰尘进入车内，干净卫生；三、关车门，声音更好听了。看着啊，这个是带有氯化铜的，是不用粘贴的啊，直接往咱们这个牙子上卡，拿我们的大拇指用力往里面摁就行，装到这个尾部就可以。这个缝隙被封闭的特别严实啊。